这是我们在罗马的餐厅，看起来非常的意大利，但其实这里是中国餐厅啊，是中式餐点哦。冒烟的哦，冒烟的饭。哎，从玉梅姐开始，来罗马假期，爱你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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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 ，Party Baby， 哦，爱你哦，宝贝，宝贝，爱你哦，爱你哦，大家都是宝贝，宝贝，宝贝。哦，天使数字，哦，爱你哦，爱你哦，来，哎，豆哥，好，豆哥，耶，赞，谢谢。啊，一般妹妹，很高兴认识你，希望很快有机会。有你们，有你们。啊 ，Angel，谢谢。明年再来哈，好。明年老赖大。哦，安了对，哇，对，对，这样更好，我喜欢这样，哎，对，漂亮哎。哦，等一下还可以插队。太棒了，好好吃啊！这一餐好好吃啊！午餐。那你当第二次给我，我真的不会等。非常开心。哇，这是我们刚刚用餐的餐厅啊，叫做罗马假日，罗马假期的意思吧？我想，哇 ，beautiful， 就在这个巷弄当中啊。我会再回来的。哎呀，虽然我人是正在这里，现在已经在说我会再回来的。罗马。哇，刚刚吃完饭，好吃的那个中式料理，我吃了2碗，满煎。我吃4碗饭，吃完饭吃一下凤梨小肚啊。国旗，我们台湾的国旗，快点，再来，这里。你不用紧张，现在红灯，你可以拍3分。对，真的哦，我们在罗马梵蒂冈前啊，这个意大利的这个大使馆哈，我们台湾的大使馆，而且悬挂着我们标准的国旗哈。中华民国国旗，哇，太感人了！这段影片太有价值了哈，太好了！哇 ，perfect！ 我们现在在梵蒂冈旁边最繁忙的路段哦，这里啊，我们刚吃完午餐，现在的时间是几点了？现在时间是罗马的气温20度，现在时间是气温24度，当地下午的1点17分左右哈，在台湾现在已经是晚上8点了哈，跟大家分享实况转播。